在我12月，昨天晚上没有睡好。昨天晚上我是10点钟回宿舍的，10点钟就有人在宿舍里面睡觉打呼噜了，睡不着，根本就睡不好。今天晚上的话，我得买个耳塞来塞着睡觉了，要不然睡不着的。因为那呼噜声真的是太大了，你根本就睡不好。今天早上起晚了一点，多睡了一下。现在过去打螺丝吧，看看我发现了啥。一个长期的停车位，就在我宿舍50米不到的位置，但是现在是没位置的，也不知道能不能停，而且是没有闸门的，在一个公司旁边。手机香烟说再见，下班再和你相见。下班手机兜里放，跑去食堂去干饭。鸡巴食堂就在这吃吧。人还是挺多的。小草自选，就这吧。哦，我要这个。一个3块的，我要黄瓜。12块钱，1荤1素。我点了一份凉瓜炒蛋，还有一个猪肝炒辣椒，开吃开吃。吃饱了，抽完这支就进去睡觉了。实验室的话还能睡1个多小时。昨天晚上没睡好，打不起一点精神，吃个饭也是没胃口。终于下班了，兄弟们，我都不知道我怎么扛过来的。实验室本身工作就很清闲，加上我昨晚睡不好，我在里面都睡着好几次了。太难受了，现在的话去买点东西，就回宿舍了。今天没什么胃口。老板，来一个手抓饼吧，6块是吧？来一份。今天只是买了一份6块的手抓饼，耳塞的话问了很多家都没有卖。就不买了，回宿舍洗澡吧。开始洗漱，今天不用排队，美滋滋啊！洗完澡了，现在身上舒服多了。今天晚上我得早点休息，谢谢见吧，晚安。